天，刚才我们启动这一台车的时候，这个发动机的声音非常大，我们能够明显的听到它是有异响的。经过我们检查，导致这一台车发动机有异响的原因，其实是它的发电机损坏了。那么这个发电机损坏以后，为什么会导致它有异响呢？那么我们镜头拉近一点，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发电机哪一个位置损坏了。在我们发动机启动的时候，这一根皮带会高转速的来带动我们的这个发电机去运转，而这个发电机在转的时候，其实就是带动里面的那一个转子线圈在高转速的运行。在高转速运行的时候，它就可以来利用这个电子线圈来切割里面的磁力线，从而这个电子线圈它就会产生那些电流出来，利用这个电流就可以给我们的全车进行补电，然后还可以给我们的这个电池去进行一个充电。所以我们的发动机只要启动了，那么这根皮带就会一直带动我们的这个发电机高转速去运行，来给我们的车进行一个发电。而这个发电机的这个转子在高转速运行的时候，前端的位置和后端的位置必须要有一个轴承来支撑这一根轴去运转，要不然的话它就转不动。所以这个发电机运转一段时间以后，前面的轴承和后面的轴承极有可能会损坏。那么你们来听一下啊，这个发电机看有没有损坏？来，我们现在转一下，听到没有，兄弟们？只要我稍微的去转动它，它里面就有这种嗡嗡响。今天我们就把这个发电机分解来看一下，如果这个发电机出现了响声，到底是直接更换轴承，还是直接更换一个发电机总成？在拆发电机的时候，首先把这个后端盖的这几个螺丝把它拆了，然后把这个盖子撬出来。撬出来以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碳刷，把这3个螺丝拆了以后，就可以把这个碳刷架直接拿出来了。看到没有？这个就是碳刷。然后我们要看的是哪里呢？这一个位置的轴承，看到没有？这里有一个，然后前端还有一个。那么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电子线圈把它拆了，把这一串螺丝把它拆掉以后，就可以把这个电子直接拿出来。现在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发电机的电子从这个发电机上面分解开。那么这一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发电机的这个电子啊，其实电子很简单，就是由一串的铜丝组成的，发现没有？当然啊，这个旁边还要有钢片。那么这一边就是发电机的转子了，这个发动机带动它运转的就是这一块。来，你们听到没有？所以导致这一台发电机有问题的原因，就是这个转子前端和后端的轴承损坏了。我们用手转就知道啊，它里面应该是没有润滑油了，而且有磨损，所以在高转速运行的时候，它就会发出那种嗡嗡的响声出来。那么这个发电机的转子的作用是干啥的呢？其实很简单啊，兄弟们，它就是利用我们这个碳刷给这个转子的线圈去供一个12伏的电。那么供了一个12伏的电以后，里面的铜丝就会产生磁场。那么这个磁场在高速运转的时候，那么这个电子就会切割磁力线，从而这个电子的铜丝就会来产生一些电流出来，给我们的电池和车身进行一个供电。那么这个转子在高速运转的时候，为什么它也会有电源进出来？其实很简单啊，它就是利用了这个碳刷来贴紧这一个换线器，看见没有？这样贴紧的时候，它既可以转，又可以通过碳刷来给它进行一个供电，从而我们的发电机在高转速运行的时候，它都能够发电出来。那么如果我们的车不发电的话，极有可能是这个碳刷磨掉了，它没有办法给这个转子进行供电，所以它就没有办法发电了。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们的这个整流器，哎，你们看这里面有6个这样的二极管，这个二极管如果击穿了的话，那么它在发电的时候就没有办法整流，没有办法整流的话，那么它就没有办法发电了。那么如果是发电机有响声，我们只需要去更换这一个轴承和前端这一个位置的一个轴承就可以解决问题了。那么这个轴承其实很便宜啊，这种轴承应该只有10几20一个，那么整个成本加上可能也就40、50块。但是为什么我们把这个发电机寄出去让别人修的时候，它要几百呢？你们想象一下，它这些位置它肯定要给你处理的，包括这个碳刷呀，或者说整流器啊。这个汽车的发电机损坏以后，如果在修的时候价格只要200、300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去修的，因为它有性价比。但是如果修一下要500、600的话，那就完全没有必要了啊！因为一个翻新的这种发电机整成，它也只要400、500、600，所以我们修还不如直接换一台。这一台车我们直接换了一个翻新的，那么我们启动来听一下效果，来启动。这个响声不是发电机的响声了，这个是正时链条和正时链轮发出来的一个响声。只要启动1、2秒钟，它就没有了。启动10几秒钟以后，你们看这个声音非常好，这个发电机的轴承不响了啊，完美的解决问题了。